当时有个飞皮跟着唐玄宗去骑马的时候，觉得好一上马的瞬间啪跌下来，头发呢好就歪了一边。从那时候开始的女人怎么做头发知道吗？他们好那个头发呢好先涂了油以后把它梳了高高的，然后好梳好又啪一声，这是真的吗？撞墙啊，要不要撞歪歪的啊？假的啦，就这个样子啊，我没有开玩笑，我以上。